哈，齐仙忠贞这老神仙可太会整活了，一手弃车，一手弃马，愣是把日本齐王噎得翻白眼儿。这哪是对弈呀，简直是给对手灌了一肚子哑巴亏，憋屈的原地爆炸。往后30年，只要听见忠贞俩字，小日本怕是要当场表演个心律失调。开局中仙人架子摆得正，中炮啪啪一亮，黑方日本齐王拿猎炮应对，两边马好马，出好车。中仙人那眼多贼啊，立马盯上了黑方七路那匹马，炮管子一调指向视角上，明摆着下一步就想进炮来个串打黑马。小日本这家伙犟得很，硬是不肯老实补势稳住阵脚，反而玩花活，搞了个高车，想卡住中仙人炮路。中仙人不慌，左边马腿一抬，嘿，这小日本就急吼吼调位置想抓炮，红方顺手就把势补稳当，一点不耽误。黑方抢着把右马跳出来想挣点先手，红方也不恋战，跟着就把另一头车亮出来。小日本可急眼了，炮赶紧压过河，想把棋盘一分为二困住红子。中仙人老神在，索性把车往上再提一提，群河观望。黑方一看，啪嗒冲了个七卒，和自家的七路马拉小手。红方也不示弱，同样对出个骑兵。小日本车压兵线，眼神直勾勾盯着红马，那架势恨不得直接伸手把那马腿摁住别动弹。就在这时，中仙人车往前拱了一步，明面是抓你那可怜的七卒，暗地里可埋伏着啃你七路马的后招。小日本头皮发麻，赶紧飞起鞭项护住自家左边软肋。中仙人心里门清，想摁我马，门都没有。只见红马潇洒的一个翻身，往外蹦跶。日本齐王能咋办？只能跟着贴上，把这无根车马暂时拴住喽。这一切尽在中神仙算盘里拨拉着呢。紧接着，红方轻轻巧巧往前送了个小兵，这步棋可够损的。黑卒要是贪嘴吃了这兵，嘿嘿，红方和口车马上砍卒，反手就对着你那马张嘴，红方车马俩兄弟瞬间就自由飞翔了。日本齐王心说，费老鼻子劲儿才拴住一个，哪能让你这么容易溜号？实战里头，他憋着气退了个炮到自家河边守着，拴住那兵卒不说，下一步还琢磨着用炮打兵呢。这要成了，红方这车马真就锁死永无天日了。眼瞅着自己兵拱不动，马也跳不开，中仙人只能挪车解围了。红车往前挺了一格，小日本正愁没地方撒气呢，啪嗒就把那小兵吃了。可中仙人嘴角早挂上笑楼，这兵就是冲着您黑方三路线上那匹孤零零的黑马去的饵料。这会儿黑方三路线上门户大开，机会闪现，中仙人炮身一转，黑洞洞的炮口就对准了那匹黑马。黑马要是下个撂蹶子往上窜，自个儿是暂时安全了是不？可坏了，红炮顺势借劲往底下一炮，直指老帅宫门。黑马干瞪眼，看着自家老帅在宫里做蜡，那滋味比被吃了还膈应100倍。所以呀，黑马这哥们儿只能灰溜溜退到老帅头顶上蹲着，躲开炮筒子，顺带看住底下那条线。可哪成想，这不看似两全其美躲炮弹的马腿子，正是撕开日本齐王噩梦大幕的那道缝。就在这电光石火的一刹那，中仙人祭出了藏了半天的冷箭。哇塞，又是弃车又是要折马。是日本齐王费这冷不丁送上门的大礼包，惊得三魂七魄掉了一半。现在要是硬着头皮吃了这红马，红方将军炮打底下，轰向将门，黑方没辙，只能用马踩炮挡灾吧。是完事儿，红方将军哐当砍炮，还带着那一声要命的将军。这画面一出，日本齐王直接可以举手投子认输了。实战中，日本齐王进马踩车，众仙人这炮直接轰掉黑马，立马在中路立起个威风八面的炮架。关键这炮现在还嗷嗷叫着要绝杀呢。老帅家里头是又空又闷，日本齐王哪还顾得上吃啥马啊？
要是黑车老老实实平一步堵住炮口，钟仙人更狠，连大炮都可以不要了。红马四蹄翻飞，快如闪电，直插黑方腹地要害。黑方老将这条命啊，管你吃不吃那门炮，结局都跑不了。你看，黑方要是敢吃炮，红马往八路轻轻一跳，下一步等着他的就是侧翼挂角绝杀。黑方双狙一炮就跟杵那儿的木头人似的，谁来挡路谁就得先上路。艾玛，这连珠炮般的致命杀招来的也太猛太急了吧！日本齐王脑瓜子嗡嗡的，忙不迭把底线那个快被钉穿的像赶紧扇开透口气。可众仙人哪是好相与的，半口喘息机会都不给。红马如同脱缰野马，迎着黑方的炮火就往上硬冲。更气人的是，这马还死咬着黑方中路的炮架子不放呢。日本齐王看得眼珠子都差点瞪出来，好家伙，这也太欺负人了吧！眼看红马要是往四路再那么一跳悠，下一步直接就是红车砍炮的绝命招。这场景，日本齐王气的血压都快顶破天灵盖了。忠贞，你这疯马，必须给我拿下！急红了眼的日本齐王一咬牙，一跺脚，轰然开炮打掉了这匹天杀的红马。可此时此刻他才看清，钟仙人弃掉的车和马早就像两把尖刀，为后续大军硬生生撕开了一条直捣黄龙的血路。钟仙人手起子落，把黑方明处那个关键的大车咔嚓起掉。黑方老将瞬间被架上火上烤，眼看就要被铁门栓活活闷死。日本齐王魂飞魄散，赶紧把另一个黑车往敞亮的地方开，想死守住最后防线。心说这下你钟仙人的老帅又出不来，总不敢硬攻了吧？万万没想到，钟贞不紧不慢，把车往后轻轻一退，直接踩住小日本那门炮。这下日本齐王可真是憋屈到姥姥家了。咋保啊？拿车挡吧！自家老帅又被炮口对着脑门，妥妥铁门栓姿势伺候。右边巷呢，鞭长莫及，够不着，只有左边巷能勉强护一下。杯水居心拿，齐友们呐，提气！扬眉吐气，就在这一刻，吉时已到，杀招降临。钟贞红车如泰山，金拱占据致命点位。日本齐王心里咯噔一下，完了，彻底完犊子了。这是天王老子都挡不住的绝杀招。我太难了。钟仙人车炮到位，黑方老将凉凉，哈哈！就见这位日本齐王瞬间破防，气得一巴掌掀翻了棋盘，袖子一甩，头也不回就走了。那榻榻米估计都不香了。觉得过瘾不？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咱们下回还给你整更带劲的奇谈猛料。